丞相别来无恙。大都督说丞相别来无恙。大都督说丞相别来无恙。告诉他我甚好，我在此贺大都督高迁了。丞相贺大都督高迁。丞相贺大都督高迁。丞相可敢来饮一杯贺酒啊。大都督说丞相可敢来饮一杯贺酒啊。大都督说丞相可敢来饮一杯贺酒啊。西城相见他不肯留步而匆匆离去，我给他准备的好酒须留至今呐。西城相见你家大都督不肯留步匆匆而去，丞相为他准备的好酒须留至今啊。这是在嘲讽咱们大都督启程逃跑呢。逞口舌之力，逞口舌之力。大都督说丞相逞口舌之力。大都督说丞相逞口舌之力。谁让你说的？我想长长咱家的士气啊。你闭嘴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丞相既有平定天下之志，不如来我大魏十年内可天下一统。大都督说丞相既有平定天下之志，不如来我大魏十年内可天下一统。大都督说丞相既有平定天下之志，不如来我大魏十年内可天下一统。他也太殷勤了吧。告诉他他和我就以三军为一旗，大地为棋盘，就在此切磋一场如何。你家大都督如此殷勤，你我就以三军为一旗，大地为棋盘，在此地切磋一场如何。爹不这么，他就是想骗我和他打，然后好割咱们的麦子，我才不上他的当。跟他说聊得差不多了，烈日炎炎，咱们回去吃饭，让他也吃饭吧。是。传话，聊得差不多了，烈日炎炎，我们要回去吃饭，让他也回去吃饭。大都督说聊得差不多了，烈日炎炎，大都督要回去吃饭，让丞相也回去吃饭。司马懿看出了我军的布局，要去守护陇上。安花，大都督，我要。